斯克的星舰又炸了。但华尔街却笑了，8分钟237吨推进计划为乌有，马斯克的星舰又双弱炸了。这次爆炸不仅让 NASA 的登月计划凉凉，还让加勒比海多国紧急发布太空碎片预警。但你以为这就是故事的结局？不，华尔街的资本大佬们已经开始狂欢。SpaceX 估值暴跌8%，竞争对手蓝色起源股价却逆势上涨3%。更戏剧性的是，星舰助推器的空中捕获技术成功，高盛预测只要完成63项整改，估值可能反弹40%。这场持续20年的太空豪赌，到底是技术瓶颈的终点，还是商业航天的新起点？评论区告诉我你的看法，关注我，带你追踪美股和科技圈的最新动态。点赞加关注，财富和科技热点都不错过。